对方要是收下了呢，那说明认定了这门亲事，或者你好好收着吧。家里做了点年糕，想给你们送过去，没想到你们在半路。谢谢你们的帮助。不用了，这不好啊，还是算了吧。我带都带来了，你们收下吧。收下吧，人家小姑娘好不容易跑一趟。行吧，正好向饭站也缺物资，感谢你们。啊，我有个东西要给你。哎，姑娘，这什么东西啊？霍震，这次收获不小吧？这样，我把它送给你。燕医生啊，比我更辛苦，更应该被感谢。哎，别，这个东西我可不敢收。这小姑娘从小就绣荷包，这长大之后啊，看到喜欢的人就把荷包送给他，对方要是收下了呢，那就说明认定了这门亲事，或者你好好收着吧，千万别丢了。这我可不敢说，我得赶紧还给。讲了，懂的，你要喜欢你就是留着吧。哦，行，那我就收下吧。你真的收下了？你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我小的时候就是这样跟我外公一起看星星的。后来外公走了，我就再也没有这样看过星星了。以后只要你想看，我都陪着你。我还从来没问过你，你为什么要当消防员？因为他。谁啊？因为我也自己想保护的人。你呢？你为什么想当医生？我小的时候成绩好，生物化学也擅长，后面就报考医科大学，成为了医生。我还以为你会回答一些远大啊、高尚的理想什么的，比如说想成为白求恩、南丁格尔。还有那么多远大的理想？那你会为了救下每一个生命感到骄傲吗？哪会想那么多呀？我每次出任务，想的就是能顺顺利利的把任务完成，平平安安的带兄弟们回家。这世界很酷。